今天把大家请来是商议一下咱们两河口未来的接班人。我们这些老头子早晚都会见祖宗的，如果不把咱们两河口镇长和舵爷定下来，我觉得大家的心情是跟我一样的，死都不瞑目。这里边牵扯到济邦和治斌，所以说张元廷和周文轩就回避了。今天大家就有什么说什么，竹筒倒豆的啊，不必忌讳。既然大家都不说，那我就说了，有句古话，举贤不避亲，啊。恭喜你啊，张继邦，当上了后备镇长，你肯定很高兴吧？少来这套，你讽刺我。我知道在你心目中，两河口很小，很小。是啊，两河口的外面有阴阳县，阴阳县的外面有重庆、成都，重庆、成都的外面有北京、南京，还有整个中国。继邦，你真打算一辈子都窝在这小山沟里，当一个小小的镇长？青年人就应该去爱国，去救国。九儿，你说的太好了，你每次说我都爱听。哎，你能不能再说一遍？我说了半天，你一句都没听明白啊？不是。哎，对牛弹琴。菊花，那你就把我当成一头牛，你再说一遍。其实我说了这么多，就一个道理。季邦，我知道你是想把两河口给治理好，让人们能够过上好日子，可整个世道都是罪，是恶。凭你一个人的力量，怎么能保得住两河口？阉宦、匪患，所有这些，不是一个小小的两河口可以解决的。想要杜绝这些，就必须让全中国都没有土匪，没有大烟。全中国都没有土匪，没有大烟，可我怎么能做得到呢？你做得到，你应该走出去，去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去经历那些大风大浪，去看看那些改天换地的变化。你窝在这里，目光只能越来越短浅，越保守，到最后啊，你只能变成跟你爹和周文轩一样的人。九儿，我做不到。我们张家祖祖辈辈住在两河口，我能当上镇长是我爹一辈子最大的愿望，我不能辜负他，也不能辜负两河口人对我的期望。人是应该走自己的路，可有的时候你走的路不是在为自己走，而是在为别人走。我肩上背负了太多的担子和期望了，我不能就这么一走了之。好吧，等我用自己的双手改天换地的时候，你肯定会后悔的。梅叔，梅叔，你别过来。
我是黄登宝。你不是死了吗？你是人是鬼啊？我没死，我当然是人。维叔，鬼是没有影子的，你看，看见吗？真的？真的。登宝，哎呀，该难死你呀、啊！你想死我了，我们都以为你死了，我们都快想死你了。你们真的想我啊？你知道吗？季邦和池斌为了想救你，都快疯了。维叔，在整个两河口，我黄登宝知道，只有你是真心惦记我。我一直当你是亲人的。登宝，你怎么今天看着怪怪的？我一点也不怪，我只是比以前清醒的多了。你是不是在金刚钻那儿受苦了？唉，不说这些了。维叔，我想请你帮个忙，你通知一下季邦和志斌，让他们到关帝庙去，我在那儿等他们。你别问了，什么事你都别问。还有就是你也别过来，你就让他们来就行。我走了。你没事吧？我在这儿。哎呦喂，我的登宝！哎呀，你回来了！我听飞叔说你回来了，我马上就过来了。你们都以为我死了吧？对啊，我们还真的以为你死了。所以你们都把我忘了？那怎么可能啊！咱们是在关老爷面前发过誓的兄弟，怎么能把你忘了呢？我们还……你能不能听我说？我在龙云山的牢房里等着你们来救我，你们一直都没有来。后来我被绑在麻山坡上三天三夜等着你们来救我，你们也没有来。我还差点被两河口的枪给打死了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邓宝。你真的误会我们了，我跟志斌一回来就关到镇公所了，哪儿也去不了。这事不信的话，你去问维叔。你别拿维叔跟我说事儿，维叔对我好，我知道，我也知道是怎么回事。季邦，我今天来就为了一件事，就是在关老爷面前和你们割袍断义。你割什么？割袍断义。你割？来，你要割是吧？往这儿割，你往这儿割。干什么？有本事你往这儿割一刀，割啊！你割！你干什么？你放手！你们干什么？放手！放手！登宝，我告诉你，我这条命你可以拿走，这牌子不能割。我们真的不能再做兄弟了，对不起。邓宝，你说什么呢？你就不想再看看志斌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天必须去。走。维叔。走。维叔。
那天夜闯金府，志斌也受了伤，所以我只好先把他送回来。可我们一到镇上就被关了起来，我们想去救你，可是我们哪儿也去不了。志斌只好叫为叔去找马小姐来帮忙，可我们也没想到，营救还是失败了。再后来，我们就得到消息，说你死了，我们大家都非常难过。我们一起跟你修了墓，志斌还亲手买了墓碑，刻上了你的名字。就在我们祭拜你的时候，志斌终于倒下了。其实志斌他心里什么都明白，可是他就是不肯说出来。咱们这些做兄弟不能够帮他，现在反而哥，我回来了，邓宝回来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回来了，你得醒来。你答应过我和我一起去救丹凤，丹凤姐也想逃出来，只是没逃出来。金刚钻那儿的刑我受过，我受过，我知道那是什么滋味。所以哥，你必须醒来去救丹凤姐，你知道吗？你必须醒来，你必须醒来和我一起去救丹凤姐。哥，你听见了吗？哥，你听见没有？你得醒来，哥，你必须醒来和我一起去救丹凤姐。哥，你听见了吗？你听见了？哥，什么？志斌，哥，志斌。哥，志斌，哥，哥，啊，邓宝，邓宝回来了，志斌，邓宝，邓宝，妈，哥是我，我是邓宝。邓宝，要子，你不是死了吗？没死，我死不了。对不起你啊。没有，哥，是我误会了，我以为你们不来救我。六太太，您喝点凉茶。徐妈，哎，今天府上有没有什么人回来？回来？哎，好像没什么人回来。六太太，您是说谁呀？没人回来就好。有些人是不该回来的。
怎么样？要不是你来呀，他恐怕这辈子都会在这床上躺下去。他的心里郁结太多，宣泄不够，又不能和别人倾诉，以致郁结成伤，再加上外患伤口，两方相冲，愈冲愈烈。在这之前，他一直念叨着你的名字，你来了就好了，他郁结的气也就释然打开，气血便有了畅通的可能。我已帮他清除体内积压的淤血，疏通他的血污之气。你放心吧，少爷的病即刻就会痊愈。谢谢。哎，你不用谢我，你要珍惜你的这位朋友啊。多吃点儿，这两天饿坏了吧？嗯。少爷，少爷，少爷，你快去看看吧！登宝被夺爷抓起来，绑在镇公所了。登宝怎么了？他抽大烟，被宝金当场抓住了。啊！去看看。我发誓。我再也不抽了，饶了我！爹啊，邓宝是为了救我们俩才深陷土匪窝的，他抽大烟，那肯定也是土匪逼的，您就原谅他吧。张伯伯，邓宝九死一生才回来，求您饶了他这回吧。抽烟在两河口是重罪，这所有人都知道的。你要罚的话，你就罚我吧。我愿意替他说话。镇长，烟是我抽的，你要罚就罚我一个人，跟他俩没关系。小六子受惩罚的时候，你们都看见了。按照祖训，你应该责罚20遍，驱逐出两个坑，永不得回。看在他们两个跟你求情的份儿，你就留在两河口。但是祖上的规矩不能改，爷爷必须得快见掉，鞭子照打。老爷，要不来壶酒？来了。等等，对。你慢用。掌柜的，哎，你是不是忘了什么佐料啊？不会啊，和平常一样啊。要是我没说错的话，应该是忘了放符纸了。啊，对不起，郑老爷，我刚才一走神儿给忘加了，哦，马上给你加。郑老爷，
你去忙吧，你去忙吧。我能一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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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坚持住啊！过了这个劲儿就好了。你不是还答应过，咱俩去找丹凤吗？我哪儿都不想去，我哪儿都不想，我就想要一口。我告你，大宝，你不要那么没出息！你只有把烟戒了，才能留在两河口啊！你明白不明白？咱们是不是应该一点一点的戒？一点点戒。你戒掉了，那就永远也戒不了了。那我给他带走，我慢慢给他戒。不行，必须挺过这一关。长痛不如短痛。等我，你要咬牙。邓宝。别让我出去了，别一点看见我的样子。秘书，这里我帮不上忙，你先回去吧。老姐，你让我进去看他一眼，我想帮帮他。秘书，我知道你心疼灯泡，可现在咱们谁也帮不了他，只有他自己能帮他自己。灯泡，灯泡，上去。松开，松松，松松。你别再这么对我了，行吗？你这样是我害的，你知道我心里多难受吗？别再这么对我了，行吗？我身上疼，你给我抽一口吧，就一口。大宝，我要给你烟，不是救你。你给我抽一口，我带你去救丹凤。跟你说，我现在对金刚钻的了如指掌。哥，你给我抽一口，你给我抽一口，我这次咱俩去一定能把他救出来。季邦一定不会同意的。咱俩晚上就走，你到陈公所给我办。烟拿来，我抽一口，咱俩就一定能救出来。真能见着丹凤？把门打开。
是我，别开枪，孔大哥。志斌，我是周志斌。马先生好。志斌呢？哎，这么晚了，你在这儿干嘛呢？最近金刚钻比较猖獗，我怕兄弟们有什么闪失，帮着一块守守夜。哼，金刚钻猖獗不了几天了，我们这次来就是为了要找他。 要找金刚钻？什么时候？今天住两河口，明天一早就出发。带着我吧。志斌，你们还是守住老鹰嘴吧。马县长，带上我吧，我也能尽一份力啊。守老鹰嘴同样重要。走吧，带我们进镇。好。怎么，你还有别的事儿？没有。<笑>那就带路吧。 金爷，急事儿。啥事儿啊？登宝回来了。登宝回来了？对。好，我去迎他。听着，把六姨太爷给我叫上。是。 回来了，我跟六姨太打过赌，我说你一定会回来的，六姨太说不可能，丹凤，他还真配合我。金爷，我知道没人能逃出你的手心，我也就没想着再跑，所以就回来了。 你是回来了，害你害了放你的人啊！哎呦，那你小子够不仗义的了。回来就是想求您放了他。哈哈哈！哎呀，这两河口还真出不怕死的人，不想活了。 我求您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听听看，放了六太太。<笑>好啊，我倒是想听听，什么样的大事儿能让我还六太太？今夜，马玉芝的保安团已经到了两河口，明天就要上山围剿老鹰阵。
青爷，怎么还不来？敢拿命说谎的人不多，我信邓宝。青爷，我信你。信我呀？信。最好别信。肯定是走漏了消息，不然这金刚钻他怎么能够提前有所准备？这次剿匪计划，县里边只有我跟孔武知道。怎么走漏的消息？是什么人走漏的消息？马县长，两河口没人知道这件事儿，你说，怎么能走漏这个消息？报告。镇长，邓宝他跑了，什么时候？刚刚发现，可能是昨天晚上跑的。你们是怎么看着的？马上在两河口给我搜，一定把我搜到。是。我知道是怎么回事。邓宝是我放的。邓宝是你放的？你怎么能把他放了呢？你这不是救他，你是在害他。他留在这是死，我以为放了他，他能活呢。你糊涂啊！邓宝的大劲差一点点就借了，你现在把他放了，你还了他一辈子。还有一件事，我得告诉你们，爹。张镇长，马县长，这次走漏消息很有可能是邓宝干
什么？打！给我狠狠的打！什么？我坐下。什么？坐。坐下。马县长，现在我招致边市两河口的罪，随时听候您发落。志斌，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要放走登宝？我想让他带我去看丹凤。传我的命令，缉拿登宝，抓住者赏大洋五十。哎，你们都说登宝是逃走了啊？今天我告诉你们啊，登宝回到两河口给咱们打探消息去了。因为有了登宝，才有这一次大胜。兄弟们，都来敬登宝一碗啊！敬登宝！来，谢谢各位兄弟。我今天是喝点多，一些敬言，敬言干了，干了，干了！登宝兄弟，这是海量啊！武太太又给我喝酒。武太太，我敬您一杯。行，登宝兄弟干了，那我也干了。我干了。各位太太，等会儿我挨个敬你们。亲爷啊，亲爷，那，就我跟您说那事儿，您不会骗我吧？我骗过人，我还跟你说过，别信我。您骗我呀？您骗我呀？我就是骗你了，你也得跟着我，明白吗？那彦祖了，哎，彦祖，嗯，这是彦祖，毙命之前，多少人为了他，连命都不要了，哎啊，庇佑他。哎，寇太太，我敬您一碗。六太太，兄弟反目，父子成仇。关二爷，你能告诉我这是为什么？